流言，十里红花，送客船啊耶！春风得意马蹄疾，荣归意锦轻泉月，鸣锣响渡过长安，膝下承欢当不远，人来打倒打倒，还敢拦阻路途，是不是寿星公嫌命长，想改低几寸啊？哎呀，你真是有眼不识泰山啊！你见到本姑娘都不下马来参拜，你只是自寻死路，唔通想投河开边啊？死到临头还不知死，究竟你是乜嘢三山五岳牛鬼蛇神？咁大胆喺住沙尘欺艳！我呸！你连本姑娘你都唔识，真系好打有限啊！我反问你一声啦，你又系乜嘢沙煲鹌鹑、芝麻绿豆？咁大胆喺住后不择言啊！哼，讲出嚟啊，吓都吓死你啊！听住嚟，我系平南后。咩话？最得宠的刀骑侍卫咯，如此尚方宝剑，衣锦还乡，封官下马，封民下拜，你哋个个都要做叩头虫，叩迟一阵啊，一只二只乌蝇曱甴都唔得掂。哈痴，你个衰样，原来系平南侯嘅大后生，我就系平西侯。咩话？嘅户侯侍卫，如此面死金牌，衣锦还乡，逢官下马，逢民下拜。你哋见到平西侯都唔下马叩拜，系唔系想死咗至过年啊？哦，原来系妹仔钉系嘛？喂，你让路唔让？我唔让，你让唔让路？我都唔让。你唔让路，我话俾侯爷知。我又够话俾侯爷知咯。有请侯爷。
后，平南后，平西后。侯爷，侯爷，哈哈，好大胆一个平西侯啊！平南侯，你好大胆！哎呀！你因何遇见本侯不下马回避，分明藐视圣旨，有违礼典吧？平南侯，你遇见本侯竟然不下马让路，你只是有违圣旨，胆大包天。可知道本侯蒙王恩重，御赐尚方宝剑，义敢还乡，奉官下马，奉民下拜。你小小一个平西侯，又何德何能，敢在本侯跟前顺枪射剑？呸！圣上亦赐本侯免死金牌，荣归义敢，奉官下马。奉民下拜，你有咩功勋遗迹，竟敢冒犯我嘅威严？你又舔，你又惊，你又舔，你又惊，阿廖。可知蓝天风雅火？教我蔓延，实在无人凭扣怜，我一朝挂帅便加道远，看马弓路为我占，凌烟阁上啊早有
明前，平西翻张仪，平南含山难，应让我鳌头为独压尖。主上特别赏赐噶嘛，你点可以俾一个小丫头当众喺街前落面啊？侯爷，你出生入死，然后至得到主上侯家封赠，你点可以俾一个臭男子损坏你无上嘅威权啊？昏低头，我便要怎么样？便要辣手摧花，凭刀划剑。我怕你一见金牌就心惊胆战，免死金牌，免死金牌，有胆就杀，有胆就杀，杀啊！平西侯，你咪恃住有一个免死金牌就睇小本侯唔敢杀你吧。不过我惊住惊啦，佢惊啦，惊啦咩？侯爷千祈唔好失威呀、啊、我惊住人哋话我虾女人咋噃。我年啊万一笑言不若反金戒，到年前共同变成君仙。我怕你不愿见，我理性心清不片片，日宵反金乱。
坐马，不参见欺君，谁非贱？我见冠英加冠，你需要受制冠，因为你不下马。不见自尊，不用手软，上方见送佢落堂前，佢最难断，难救命再传。剑挥扇胆包天，你一喐手，我直都屈到乱。你无恨怨，死不怨，连胜棍处断。你难幸免，不免你欺君最难免。哎呀呀，龙争凤斗，上金莲。奉紫环向路上巧遇平西侯，他们互不相让，还要慎意低头下马，云龙非常愤怒。现在午门候旨，他说要请主上将平西侯严惩罪过了。主上，神女亦在路上受平南侯侮辱，平南侯不肯下马相让，反要神女下马叩拜。现在午门候旨，他说要请主上将平南侯一命身亡啊。两位卿家，王峰他两人意感还乡，不料合路相逢，弄成冲突，故王唯有当面调停，嘴金乱殿上啊。臣儿素性刚强不屈，此事阶前受辱，又怕主上你愿为调解，云龙亦不肯低手红妆。当日主上似他两人一样逢官下马，神女亦素性刚强，定不肯将他原谅。你们说到他两人性情倔强，不肯相让，但是孤王亦不能有违国法，将一方面惩治，将一方面偏帮的噃。主上，臣儿曾经说道，若然主上不降罪平西侯，便要解教归田辞官，不干啊。主上，臣女亦曾经说过，若不将平南侯惩罚，他亦辞官归里，再不愿效命沙场啊。如此皇恩难反悔，岂能无理罚忠良？更难失却两言神，都要面面俱圆，为切想。主上，此事如何切想啊？有了，可以撮合佢两人成好事。他们正在世成水火啊，焉能结成夫妇呢？无妨，故可以封云龙为一字并肩王，更封文凤作王姑，好事既成当随唱。事前密泄漏元机，待他两人成婚之后，米已成炊，
定然不再胡闹啦。此计甚妙。
谂到啦，少爷。谂到乜嘢啊？主上梗系惊你解甲归田，所以就加封你为一字并肩王，仲招为骏马咯。等你叻过嗰个平西侯啊嘛，唔使想啦。少爷，你生来好样子，皇姑一定一个美人儿。断唔会学嗰个平西侯佢咁横蛮，恭祝你哋到老白头，由头好到尾。时辰不早，今晚系少爷你嘅好日子，我都唔阻你休息啦，早唞啦，少爷，早唞啦。皇姑盖上红头帕，相貌如何？尚未知。皇姑又来，骏马爷又来，又来。皇姑啊，想下官是个斗斗武夫，皇姑乃是金枝玉叶，我今日得配琼花，正是福从天赐咯。骏马爷，你是一字并肩王，又是国家柱石，得配此英雄夫婿，方是三生有幸。我自惭蒲劳，正是俗分庸脂。皇姑你太过奖啦。你过奖就真。你过奖。你过奖。你过奖啊。你过奖。咦，哎呀，点解佢把声咁熟嘅咧？未见庐山窥真相，先闻燕语，似故知。皇姑啊，经已鼓打而家，不若请皇姑卸妆休憩。哦，原来系你啊！嘿，我以为皇姑是边个，原来是区区一个平西侯，啊，真系估唔到噃，估唔到堂堂一位皇姑都会故弄玄虚，下嫁个上官云龙，真系不
之廉耻啊！哦，原来一字并肩王就是你这个平南侯。好话啦，上官云龙，你只是不知廉耻啊！现在不是我嫁你噃，是你嫁给我。啊？嗱，如果是我嫁你，我就要入你家门守礼啦。点解你要入嚟我宫位居住啊？讲客气啲呢，就叫做招罪。其实是我娶你，不是我嫁你。我问你知丑唔知啊？吓！哎，夜雨门人我不知，你待涂姜心啊热，以为是尸体红叶，才写下合欢词。若知是马上万花，我当黄花又啊痴。你不过攀你龙虎凤，不过是俗啊粉用啊知。你莫似皇族威严，我亦有权权威。殿上着嫁衣，初逢攀龙飞欢喜，不料相逢黑路在今时。你一的扮风王，我心诧异，你定是安排向你以玉欺面。欺骗你，你欺骗我啊！你欺骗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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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欺骗我。你唔使咁恶嘅，我知晒你嘅心意啦。你生来不算容貌美，恐怕蒙新郎下屈连你，所以嫁得树下戏，纵天分腾如痴。边个骗婚？实情你自己知，我信任圣上，全靠嫁俾王爷，唔系你啵？你指我骗婚，确实冇道理。我娶大妹咗噃，你着几厚嘅面皮，你点配款后孝如妃？我发誓决定，今生不娶你。你有啊面，有啊目，就与别孝贤妃啦。此番姻缘，我早知多怪异。假婚盟，我实情未知。你既不满，就互相脱离。啊！婚礼虽成，亦能断戚丝。虽则相结鸳鸯，王恩为如此，我不怕退翻，被人哋笑忌。我不惯。
散唔系分散。哦，分散就分散系咪啊？好，我叫兴王入嚟解决。哎，主上，兴王，我唔睬佢啊！我唔睬佢，我点都唔睬佢。咪嘈！愚昧群马，孤王怕你哋两个意气相争，不肯成婚，所以设下良谋，为媒撮合。不料今晚洞房，你两个依然斗气，虽知婚礼已成，万难反悔噶。啊！若再争持，就将你哋严亲治罪。哦，我要你们将将就就，同偕白首。不能任你哋无故披离嘅，兴王，主上，唔准多事。就奉旨做你个丈夫，你啊不过是我的妻子，又话初归新抱，落地鞋儿啊，做人新抱分内之事，你又知道唔知啊？我未嫁过，我点知啊？唔知咧，就要听住。嗱，你下嫁夫君，应将夫服侍，快啲除鞋换衣更贵地，除鞋。吓，你都算好胆啦，又来丈夫要听内妻话，胆骨斟茶。温帐啊，傻妇应该换粗家同事，同迎丈夫米妒忌，知吗？我乾元是天，你坤乃之地，你要夫君斟茶，讲得真儿戏。你莫再叫夸，讲天讲啊地，情如蜜都冇晒味。求其大家要相推相就，岂能任你相欺？唔同你讲咁多，我要休息。我又够要休息啦。好，算我怕咗你，怕晒你啊！有办法。
我性骨强啫，但系佢都让咗我乱枕高床，宁愿自己去瞓地。如果为咗我而冷亲佢，又于心何忍？哎呀，咁大风，等我揾张被佢冚下至得。有鬼得你冷死佢，鬼叫你同我斗气啊！你自己攞嚟贱嘅。哎呀！哇！冷更襟寒，纵宵难入眠啊！一刻千金何堪寄，万君圣谕未去忘披离，无奈万花不解语。可怜铁汉黄心切，实在长街邂逅暗中情，只恨佢不低头，我亦难下气。男儿膝下有黄金噶嘛，点能够屈膝喺石榴裙下呢？哎呀，咦，啲风又好似越夜越紧啊！你睇佢有床又唔瞓，有被又唔冚，宁愿响度挨挨蹦蹦。唉，话晒佢都系女人，试问我点忍心有佢冷亲呢？唉，等我同佢将被冚起啦。用乜嘢佢一醒醒咗，哼，使乜嘢你咁好心啊？哇，嗰阵我咪靴咁大只脚，哼，呢挺人冷死都唔抵可怜噶。
西辽南万境，北敌犯天境，交枪为比武，选帅作北征啊！中兴噶，谁愿为帅，都台前抄击。在身分海身披戎装同进教场咩？主上，经闻北敌犯天境，话谁领兵人未定，微臣身食君王啊，六国家有难自担承，只有披上戎装。为孝命，但愿从操谁人杀那敌啊！请啊应，又怕燕呢儿身分未写婚啊！你有心
威风自忘情，虽知我一心为爱卿，不忍了化身的故臣受劫惊。你无用强夺争帅令，沙尘嚣张赚得封宋命。其实你是一旧梦，无谓去复命。我定必惊人一命，功劳能立，我无欲升君命。你哋莫想争帅令，我定会主公正。主上应该由微臣挂帅啊。女卿王应该由臣妹挂帅。主上应该由我要挂帅。由微臣挂帅。由微臣挂帅。好，真真正是啦。你呀、未知谁人偷掠能挂帅，又未知谁人武艺较精明啊！不妨比武在交场。好啊，且看谁人好本领。两位卿家，你哋无谓妄动刀枪啦。求其边个挂帅都好啦，所谓夫妻应要如宾相敬。主上，比武不过自在分下高下啫，我唔会伤害佢嘅。就算佢不是微臣敌手，我都会枪下留情。笑话。会手下留情就真，卿王若果不动刀枪，怎可以决定谁负谁胜？好啊，主上啊，老臣都相信一相加二皆苦，都不会伤害对方的，大可以比武论输赢啊。咁啊，好啦。人类有金枪四号令阿明嗱，你们不能有伤害对方身体噶，卑污得来。
你不愧是巾帼苏眉木兰在世，孤王就封你为征北元勇，希望你无负朕命啊。兴王，神会并非武艺圣人，实在是平南侯有心相扬，应该由并肩王挂帅领兵。主上，微臣实在不是王姑敌手，请主上将三军帅令交由平西侯统领啦。主上，臣儿襄阳媳妇明眼人一目了然啦。他夫妇二人本来深深相爱，不过为着义气之争啫。主上英明聪慧，一定知道怎样处理公平的。孤王见微知住了如指掌，何行得两位卿家相爱相怜，不是相争相恨。孤就封郡马为主帅，王妹为副帅，同把狼烟扫净啊。云龙，快啲谢恩领命啦！文凤啊，快啲上前领旨啦！将来剿平北狄，归来联奉和命啊！谢主上好啊！龙凤呈祥。挂帅，外旋歌奏。